田，南枕巍巍昆仑，北入茫茫大漠，悠久神秘，壮阔波澜。从这里出发，探索玉石之路的奇迹，寻找掩埋在沙漠中的瑰宝，在现实与梦境的交叠中，唤起潜藏在岁月深处的丝路记忆。山之俗，从上古洪荒的神话中走来，登昆仑食玉鹰，与天地同寿，与日月同辉。它是气魄，阅尽人间春色，飞起玉龙300万，在祖先的创造里，在美玉的纹路间，目光穿透岁月，精雕细琢，百世相承。玉波相连，书写源远流长的华夏史诗。川流生生不息，流淌跳动千年的历史脉搏，发源于此的和田河，滋润万物，孕育生命。千百年来，玉石之路与丝绸之路在这里接轨共生。翻过雪山，跨过长河，穿越沙漠，连接起东西方文明。经纬交错，织就万里同风的血脉河山。佛塔林立，见证不同文明的历史相逢。脚步连缀成道路，一代代先辈为山河委以重任，带着勇气和坚守，化作中华文明纵横古今的注脚。穿越塔克拉玛干沙漠腹地，逐梦环塔，勇往直前。在苍茫的天地间，用时间给速度加冕，用实力征服大漠黄沙。
在这座充满丝路印记的古城里，和田各族人民共同创造了姹紫嫣红的文化气象。桑皮纸书写千年沧桑，爱德莱斯绘就锦绣云霞，动静之间彰显出中华文化多元一体、开放包容的气质和风采。千百年人来人往，和田的记忆不曾更改。丝路印记下，连接着亚欧大陆的古往今来。昆仑云顶上汇聚着四面八方的激荡长风，世界玉都，丝路名城，和田早已近在身旁。